这蜜月也太累人了吧！回来啦，新娘子，太累了，再也不想蜜月了。你看我给你带的什么？特产椰子糖，可好吃了呢。<笑>谢谢。哦，对，还有一个重要的东西。什么？绵绵，我给你求的平安符，它会保佑你和雷雨珍爱情顺顺利利，再也没有待灾大难了。思琪。 我一直在想，我觉得我跟雷雨珍的出身、想法、经历都不一样。哎，小苏，你就是想太多。这有什么对与不对的呢？如果什么都一样的话，在一起多没意思呀。你看我跟何群飞不也不一样吗？在一起不是还好好的吗？ 喂，刘总。哎，恭喜你啊，小苏。恭喜我。啊。恭喜我什么？我啊，心里是藏不住事儿。虽然明天早上你就能收到组委会的通知，但是我还是忍不住要告诉你啊，你的作品真的入围了。你可以去巴黎了。<笑>哦。谢谢啊。怎么了？刘总打电话跟我说，我的作品入围了。 我要去巴黎参加比赛，参加比赛？什么比赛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青年建筑设计师大赛，是我一直想去的那个。行啊，杜老苏，你这转身要变著名大设计师了。<笑>可是我现在有点犹豫。你是舍不得他吧？这心里舍不得呀，就说明雷雨珍还在你心里。 他还不知道你要去巴黎的事儿吧？这是我自己的事情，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我问你啊，如果你不去参加这个比赛，会后悔吗？如果说我不去参加这次比赛，我可能会后悔一辈子。但是如果你不告诉雷雨这一声你就走的话，他会难过一辈子。如果说分开就让爱情失效，那这段感情。 本身也不坚固，可是爱情是讲究机遇的呀，错过了就不会再来了。如果你确定要离开上海的话，在走之前，难道你就不想和他聊清楚吗？你听我的，只有聊得开才能看得开。要不就算你到了巴黎，你也放不下上海的一切。 雷总，我说何经理都当了经理了，怎么一天到晚还慌慌张张的？这事儿太值得高兴了，我必须马上告诉你。什么事儿？杜小苏要去巴黎了。他去巴黎我知道，出差。不是，他不是参加那个什么青年建筑师大赛吗？比赛结果出来了。 你是不是已经决定要走了？是。如果今天不是我过来找你，你是不是就打算不告而别了？其实很早以前就有许多话想要跟你说。虽然我们两个相处的这段时间有吵过、闹过，但是我很珍惜。这算是临别赠言吗？ 如果再有一次机会，你会怎么样？
我会选择放手。如果我坚决不放呢？这段时间工作是遇到了很多问题，或许换一个环境，或许巴黎可以给我想要的东西。你如果想做一名优秀的建筑设计师。 我身边有大把这样的朋友，你告诉我，我可以让他们带你啊。雷雨扔，我们两个的人生轨迹本来就不一样，就像是两条平行线，永远都不可能交织到一起去。如果你不想看到我难过。 不想我被压垮，请你放我走吧。你的爱是落在枯萎灵魂的泪滴，绽放出最悲伤的美丽，缠绵在你黑色漩涡。 不再想想了，不想了。再想的话，就走不了了。可你真的舍得吗？有什么舍不得的？他的人生有很多种可能性，而我就只有这一个。可爱情是唯一的。小苏，你到底爱不爱雷雨贞啊？